完事，就这么简单啊，就这么简单，姐。拍了给我打个拍了啊！今天是拍1发9啊，虫子真烦人呐、拍1发9，姐，7盒杀鸡，1盒杀鸡油，1盒土蜂蜜啊，姐。它的配料表特别干净啊，配料表只有杀鸡，没有任何东西啊，只有杀鸡，没有任何东西，姐。漂亮，越来越漂亮，谢谢姐啊，谢谢姐，姐不用别的啊，就这个双11，你在妹妹的直播间啊，你就当这个99块钱，姐，你拍完事回去之后，你就拿个退货的一个态度，那种心态来买我一单杀鸡，姐，你喝完事回来之后呢，你会跟我交成朋友的，啊，你会成为我的铁粉，我就这么超级自信，啊，家里有高高的，家里有甜甜的人，一定要去喝。啊，一定要去喝，姐，啊，多了我不敢说，多了我不敢说。你们可以度娘上搜一下杀鸡是一个什么样的植物，对咱们有什么样的好处，好不好，姐？别的就不说了，别的我就不说了，姐。苹果还有吗？苹果和大米都有的，姐啊。等没有那一天的话，姐可能就是过季了。客服，你把大米和苹果全部放在2号链接、3号链接，好吗？谢谢姐姐。我小孩每天都喝，确实好，谢谢姐姐啊。适合各种人群啊，姐，杀鸡是适合各种人群的。7盒喝多长时间？7盒是70袋，你自己去算，一天4袋的话才多长时间啊，姐？他不是说你花这99米啊，为了你怎样，姐，是让你回去感受一下，姐，你会是常年去喝的，真的很好啊，真的很好。杀鸡果油真好，姐，你们去拍吧啊。大米在2号链接，不是，苹果在2号链接，大米在3号链接啊，姐，你们回购的去回购吧啊。因为姐现在的流量呢，姐，咱们也抢不过人大主播的流量啊，也抢不过人大主播的流量。今天晚上呢，就给姐姐们介绍今天的报啊，就是活动报的东西。你们姐，你们去拍了就打个拍了就行。2袋就行了，一天4袋，不要超过4袋就行了，属于浪费，好吧？大米收到，谢谢。老李哥结婚了吗？老李哥，你问老李呗。老李可能还没有办那个就是结婚的那个仪式吧，他没有办那个仪式。先上车后买票，他是这样的。拍了苹果，谢谢山瑶姐啊，感谢。杀鸡油怎么吃？姐，你杀鸡油啊，每天吃1粒就行了。那个东西是很好的，那个东西呢是从杀鸡里边提炼出来的油啊，姐。我给你们看一眼吧。就这1盒杀鸡油，姐，你在你线下啊，在你线下去买这一瓶得100多，你自己去搜，姐。
拍了2担大米，谢谢幸福快乐姐啊！播这么长时间了，厉害！播这么长时间，厉害了！什么意思啊，白雪？什么意思呢，白雪？谢谢姐姐们回购大米啊，谢谢。多拍了1担杀鸡，谢谢。拍的苹果很好吃的，谢谢子信景风啊。妈，这名字起的。有用水冲下去吗？对，用水冲下去，我这个直接咽下去了。你别跟我学，姐，你别跟我学。苹果收到了，好大，很脆，很好吃。谢谢我蚕丝姐姐，感谢啊。好的。有啊，有蛐蛐姐。这里是原来山上的小院吗？对呀。没有双击的双击一下屏幕啊，姐姐们，双击一下屏幕。有没有老鼠？那肯定会是有的呀，姐。苹果好吃，买了3箱了，谢谢。平时给我整的哈，姐，就是咋说呢？就是生活当中啊，就是平时给我整的，就是心情哈，成难受了，真的姐。这2天我出去一趟吧，出去走走。唱歌吧，不唱了，姐，300多个人唱啥呀？流量都让大网红买走了。妹子回登封了吗？回了，姐，一直在登封，最近。客服8号黄车全下了吧？全下了吧，姐。